观众朋友们好，欢迎大家来到本期的经济学究栏目，这里是今日华尔街频道，我是主持人 Lizzie。 今天呢，继续要为大家聊一聊中国股市的最新进展哦。今天呢，大家特别关注到的就是亿万富翁啊，对冲基金的创始人 Tapper 在接受 CNBC 采访的时候说呀，说没有想到中国市场的政策力度居然会这么大。他现在说呀，说要大力压住中国的股票。至于说到底买什么，他的原话叫做 all in。购买所有中国相关的股票，可能把对中国相关股票的投资限额翻倍。这样的一个信息啊，也让市场非常的关注。那么他为什么会这么说呢？首先我们也特别注意到啊，在美联储本月降息之后，他就已经买入了很多中国的大型科技股，比如阿里呀、百度啊等等等等。他说呀，说现在呢，对中国市场非常的乐观啊。此前呢，我们也看到央行降息也好啊，支持房地产市场的措施也好啊等等等等。受他老人家一句话的影响，今天我们也看到啊， iShares 上面的中国大盘 ETF 是开盘一度大涨将近 9%。 那么到底为什么他如此看好中国的股票呢？真的是刺激措施前所未有让他感到惊喜吗？其实原因啊，也不只是这么简单。首先呢，他解释到说，你看到啊，中国市场的股票比美国便宜太多了，这一些大盘股的市盈率还是个位数，增长率是两位数，标普500指数现在市盈率已经超过了20倍啊。那么另外啊，他增持的这一些公司我们也特别注意到啊，不仅仅是京东啊、贝壳呀、还有拼多多呀、百度啊等等等等，现在已经把中国股票和 ETF 占到基金股票投资组合的26%还多。其实不仅仅是整个中国市场仍然是偏便宜啊，那么整个亚洲股市现在在美联储降息之后啊，都属于现在较为看好的啊这样的一个我们叫做蜜月期。所以未来呢，不仅仅是中国市场，亚洲市场似乎出现某一种变动和回调也是指日可见的。那我们说美联储降低利率对于美国市场又有怎样的影响呢？这里啊， Tapper 也进行了有关的分析。他就说呀，说有一个信誉问题。他说啊，说这个鲍威尔啊告诉你说啊，他要进行某一种调整，他必须采取行动。但是啊，美联储每每说要做什么的时候啊，你应该等一等，看他至少降到2到3次。那我们看到上周美联储呢是把基准利率下调啊超过50个基点，是4年以来的首次宽松政策行动。之前呢，美联储是提前向市场啊吹暖风，说到今年年底呀、可能会再降50个基点。但是 Tapper 表示啊，说50个基点之外，还要看到美联储的一些行动，比如另外一次25个基点，这样才能够确定美联储现在的周期到底是什么。美联储现在在美国经济相对比较稳健的情况下放松货币政策，让 Tapper 觉得有一点紧张。他回想到上个世纪90年代，那个美联储啊，也是啊，在经济环境比较好的情况下，超出市场预期，不断的降息，降息之后让市场更加繁荣。结果后来的结果啊，我们也知道了，在99年和2000年初的时候啊，就出现了泡沫狂潮。因此呢 ，Tapper 也特别的警惕，说呀，他更倾向于价值投资。这是不是意味着他会做空美国股票呢？他说呀，说从价值的角度来看呢，不喜欢美国的市场，但是也肯定不会做空。但是现在不管怎么说，他还在继续削减对于美国科技公司的敞口，不仅仅是亚马逊和微软啊，对英伟达的持股在本季度下调了84%。今天呢，我们也特别为大家进行介绍。
那我们知道，美联储降息带来的是什么呢？就是美元走低，市场基金肯定会在未来的一段时间内呀，从成熟市场更多的转向新兴市场，不管是成长型的资产还是风险资产，可能都会在未来一段时间呢出现利好。那么包括港股是大家特别关注到的，而目前呢，人民币的指数是不断的走高港股又不断的反弹，黄金价格又突破了历史新高，似乎呢是印证了这样我们叫做降息大幕拉开，全球低价优质资产进入抄底窗口期这样的一个情势。现在有关于这个中国市场当然我们说一周之内的回调仍然是昙花一现，未来是不是有更多的政策落地是市场普遍观察到的，但是从情绪来看整个乐观情绪已经被调动起来了。我们也看到大摩的分析师今天早上的预测认为刺激措施是处于一个前所未有的额度短期之内沪深300指数可能会再涨10%。那么也看到有分析师说不止10%涨20%甚至翻倍也有可能的。但是我们也说整个这个政策呀，你不能光看信号，还要看政策的执行落地，还要看政策的效果和反响。目前只是走出了第一步。同时，我们也特别关注到，现在中东的投资机构对于中国市场也非常敏锐地嗅到了机会。很多中东的资本比如说沙特资本之前我们为大家介绍到的 ADIA 阿布扎比投资局包括卡塔尔投资局这样一些中东国家的主权财富基金主要呢在中国国内布局的领域是医疗保健能源汽车等等等等，对于中国市场呢是有长期愿景的压住。而这个中东资本的到来呢，其实是早于这一轮的刺激措施。之前我们在思想先驱报就为大家介绍到，现在中东资本随着整个西方资本的回撤，已经成为中国国内资本市场的重要的，我们叫做压箱底的力量那么未来还有哪一些板块值得关注呢？首先，我们就看到全国各地这个促消费的政策还在不断的落地我们叫做以旧换新。所以，不管是家电行业也好还是我们叫做重消费、高质量消费也好，现在呢也是非常受到市场的欢迎。还有就是赴港上市的企业，那么未来是不是有更多的港股的支持措施？海外投资者通过持有这一些企业那么对于整个全球的这样的中国的市场的成长红利又有加持，这也是我们非常关注到的一点。在9月24号到9月26号，我们看到这一次中央高层是给出了非常大的大礼包。有人说这是一次政策的 bazooka 我们叫做政策的火箭筒。当然了，政策火箭筒的出台，其实侧面反映的也是现在经济形势的非常的不景气那不管呢是工业利润也好，还是整个房地产市场也好，在过去一段时间呢，数据都不佳，而整个信贷市场也是相当的疲软。那么在接下来的一段时间里货币财政组合拳到底如何打？特别是针对房市的政策，到底以怎样的规模落地？我们也非常希望各位观众朋友们能够分享我们与他们的观察。当然了，今天还有另外一个重要的话题，就是即将到来的国庆假日，75周年建国。75周年为什么特殊呢？大家可能记得苏联是只存活了74年，所以今年正好是中国这样的一个中共政权的这个长寿期是超过了苏联老大哥。在这样的一个节点上我们也特别关注到了，在联大的会议上，新加坡的学者和前外交官马凯硕先生的一番话。那么在今天节目的后面呢，我们也请导播放上这一段视频，大家一起听一听他是怎么说的。他就讲到说这个苏联解体其实给了中国几个教训，政治方面的教训此前我们已经介绍到了这个竟无一人是男儿习近平谈到了苏联这个意识形态的弱化等等等等。
但是啊，从经济上来讲，其实也有值得习近平所汲取的教训。那到底是什么呢？马凯叔就介绍啊，说习近平是他见过所有人里面最详细的去研究苏联解体教训的中共领导人。他就说呀，他明白苏联的解体呀，不是外部力量所致，本质上啊是内部的弱点。而中国呢，认识到了这一点，就知道必须要保持强大而且充满活力的经济。因此呢，有人在看到习近平政策的时候是说呀，不管经济，光强调安全，实际上呢，这种说法也未必准确。他非常清楚地明白，经济出了问题，政权就不安全了。另外一点呢，马凯说啊，介绍到说这个美国啊，当时是通过团结西欧啊、日本啊、韩国呀等等等等，促成了苏联的解体，而中国呢是观察到了这一点，因此现在呀要采取预防性的策略。什么预防性的策略呢？就是在周边国家啊，在经济上要与中国达成某一种共生体，让美国没有那么容易能够团结他们。马凯叔又举例啊，说在1967年东盟刚刚成立的时候，其实是一个亲美的组织，当时呢是中国也批评他，苏联也批评他。但是后来呀，东盟啊是对美国、对于西方非常的失望，为什么呢？迟迟没有给东盟在自由贸易上的任何好处。结果啊，中国趁虚而入啊。2000年的时候呢，中国向东盟提出了自贸协议。那个时候啊，中国和东盟的贸易额是多少呢？大概是每年400亿美元左右。美国和东盟的贸易额是多少呢？是三倍啊，1350亿左右。但是啊，到了2022年啊，就是我们刚刚过去的2年，美国和东盟之间的贸易增长是4500亿美元啊，增长了3倍多。那中国和东盟的贸易额呢，从当年的400亿美元直接飙升到了将近10000亿美元，现在已经成为了世界上最大的一对贸易关系。也正是因为这样，东盟在处理与美国和中国的关系的时候啊，就非常的谨慎。为什么呢？因为他怎么可能参与遏制其最大贸易伙伴而损害自身的利益呢？而在马凯说看来，这正是中国战略的一部分。今天呢，将为大家啊，结合近期的政策变化，结合即将到来的国庆假日，谈了谈中国近期的货币政策以及财政政策的组合拳，也谈了谈中国与周边国家的经济关系背后的更多的思考。那我也特别好奇的是，何民先生到底如何看待这样的问题啊？那如果大家想听到何民先生的观点，除了看到我们的经济学究之外呀，也请一部华尔街电视的思想先驱报，我们也向何民先生来提问，看看他到底是如何看待中国的经济形势以及中国与周边国家的经济关系。Back to China again, which I think is the biggest thing that people really have to go and understand it, because it has implications all over the, in bonds, currencies, and stocks. We didn't talk about the currencies and bond side. But just with the stocks themselves, I'm just thinking of your positions. Alibaba was a huge position. You really loaded up in the first quarter. You cut back, I think, in the second quarter. What are you doing now? Did the China moves over the last few days, but just because you were saying in the past you wouldn't go more than 10 or 12%, or the most recent things we've seen are that you have about 12% of Alibaba. Does that mean you put those aside and you would own even more than that? As I said, the value at risk model is what I sleep at night. I went over that limit on the Fed announcement, okay, you know, in the last week. I went more when they said a day or two ago on their Fed, and last night I did more. Just Alibaba? Are you talking JD, Baidu, PDD, the two Chinese ETFs, everything China? ETF, you know, I would do futures, right? Mm-hmm. Everything. Listen, a long time ago in 2010, I think I said everything. And you I remember when okay. you said and you know everything. What was you know what's good? You were right. Everything. Okay? So if they you know, this is incredible stuff for that place, okay? So it's everything. Now I would love to see a pullback, okay? Because I will then my newfound limit
which might have been twice my old found limit. 25%? You said 10 to 12 is double. 24%. So I'm going to say what it is. Is the limit 25? I will have another new found limit, okay, in a pullback, okay, if I see these absolutely be implemented. Because, again, you can look at these names, and you're talking about single-digit PE multiples right. with double-digit growth. But you think there's and a wait big, a second. Yeah. This is the other thing. You have some of these stocks with 50% cash. Some of these things you just right. put up on the board, 50% cash, 20% cash, 30% cash. And that cash, depending how the Chinese currency goes, maybe if the Chinese currency is really strong, they'll want them to buy back. Okay, so David, stock. Let me ask They're you asking, did you see this thing? Buying back stock, when companies buy back their stock. Right, but you're a hedge fund. How do you hedge your risk? What's the counter bet that you put on that, just in case? You know what? You know, you know, I'm sitting here in a suit. My counter bet is that I don't care.